今天的发烧话题，我们要带大家来看到的是，受到了台美台风与东北季风共伴效应的影响，气象署启动较大规模或较剧烈豪雨作业，甚至罕见的在今天晚上8点30分加开记者会，要提醒民众，周四、周五雨势预测恐怕有半个台湾紫红一片。而有气象粉专台湾台风论坛指出，欧洲模式最新的预测显示，台美台风的路径可能会出现戏剧性的大回转，要持续的关注留意。海浪汹涌，还卷起4公尺高的长浪。绿岛一早刮起强风，就连路边机车也被吹倒。绿岛和兰屿的船班连3天都取消。受到台美台风与东北季风共伴效应影响，气象署启动较大规模或较剧烈豪雨作业，甚至罕见加开记者会，要提醒民众，周四、周五雨势预测恐怕有半个台湾紫红一片。还有专家预测，宜兰花莲地区冲击最大，要严防大豪雨，预估共伴效应周四最为显著。测是在兰屿、恒春半岛跟澎湖，甚至可能会有局部12级左右的强阵风出现，浪高甚至会来到6米以上，海况上来说是非常的恶劣。台湾台风论坛抛出欧洲模式最新预测显示，台美台风进入南海抵达越南之前，可能出现大回转。推测是导引台风西行的副热带高压瓦解，加上东方热带系统发展起来，往北拉上去。而关岛附近海面又有热带性低气压发展，若进一步升格为台风的话，专家也忧心可能牵引台美台风的速度和动向。有机会产生所谓的这个藤原效应，那也就是后面的这一颗，它会在台美台风还没有到达越南之前，彼此互相的这个牵引跟干扰。24号天气最不稳定，北部、东北部要留意局部大雨或豪雨，山区强降雨还可能持续到周五的清晨，要特别留意。记者综合报道。